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给一个湖北的大叔来维修一下这个小狗的吸尘器啊。据这个大叔描述呢，他这个吸尘器啊用的年头也比较多了，现在呢电池出现了充满电用不了几分钟就没有电的这种迹象了。这种原因呢，主要的就是电芯啊使用的时间久了，它的内部容量有衰减，这个时候呢就会出现不耐用、充电也快的这个迹象了。所以说呢，很多人啊可能就是感觉这个吸尘器坏了就丢掉了，或者说拿到售后那里去维修啊，这样呢成本比较大，再一个呢丢掉又非常的可惜。下面呢我们就是来帮它拆解啊。像这种吸尘器呢，可能很多朋友啊不会拆解啊，不知道如何拆解。它这个呢，电池啊是在这一部分啊。我们拆解的时候呢，要走这边拆，然后把这边打开，它的电池才能取出来。它跟我们平时用的那种什么卡扣式的不一样啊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拆的时候也得分技巧。拆之前呢，我们要试一下它这个机器是否能正常运转。运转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来找它的充电器来充电啊。充电呢也是可以正常充电的，那说明呢它这个内部主板啊是一个正常的，没有被锁定。下面我们就是来逐一的拆，拆呢要走这边拆啊，不要走其他的位置拆。轻轻的，这样呢这个上壳我们就帮它拆下来了。下一步要操作的呢就是要来拆解这一边，这边有个螺丝。这边呢我们也拆掉了，比较难搞啊这一块，因为你这个力度太大了，你怕把这个卡扣给它弄断了；如果力度太小呢，它就不好弄了。所以说呢，大家在拆的时候一定要掌握好这个力度。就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支架我们是不是就能把它拿开了？下一步呢就是来搞这一边，这边我们拆的时候要扭动它啊，你不扭动它是拿不下来的，千万不要硬撬啊，要扭，因为它内部呢是有卡扣的。这个扭不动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找一个工具来辅助一下，这样呢。这个就拿下来了，是不是？如果你硬撬呢，很有可能会把它内部的这些卡扣给它撬断了，这也是一个维修方式经验啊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还得拆螺丝啊，它这个底部呢还是有螺丝的，我们再把它拆掉。这边呢还有一颗螺丝，也给它拆掉。这样呢。这个电池啊，我们才算把它拿出来，然后呢，把这边给它拔掉。这边呢，我们也要把它拆下来啊。好了，现在它的所有线束呢，我们就把它拆下来了。现在呢，只剩一个空壳了啊。下面我们要主要做的工作呢，就是来搞这一边啊。由于这个电池呢，它是有这个锁的啊，所以说我们操作的时候尽量要避免这一块，因为一旦锁定了呢，它这个主板啊它就不工作了，不能充电也不能放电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使用在机器上，它就没有任何反应。这个外挂电池呢，我们就准备好了。我们在维修这个吸尘器的时候，想要知道它有没有锁啊，一定要观察一下它主板上有没有这些点位啊。如果有这些点位，90%以上都是有锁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为了避免这主板锁定呢，我们唯一的办法就是要给它进行一个外挂，让它主板时刻保持通电的状态啊。千万不要让它断电，一旦断电呢，即使我们后期给它装上电池，它也不能正常的工作跟使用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是来给它连线。你看它这边呢都有一个连线的一个点位啊，在这边呢我们可以给它焊上锡，然后逐一的把这个线给它连接起来啊。千万不要连接在这个焊点上啊，如果你连接在这里，后期你拆电池的时候，很有可能呢会导致这个线头脱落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一旦脱落，这个主板是不是就断电了？断电是不是就不能正常的工作了？下面要操作的呢，就是来连这根线啊，这个呢也一定要注意，千万不要连错啊，一根连错都不行啊。先连走它的总的户籍，我们开始连，连呢一定要焊接牢固啊，如果不牢固，后期在抖动的过程中，它一旦脱落也是比较麻烦的。好了，这呢就是它的一个连线了啊。我们在这个连接好以后，我们要拉一下啊，看看有没有松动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如果脱落了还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如果你把这边的电池一旦拆掉，这有脱落的就麻烦了。这边呢都是比较牢固的。下一步我们要做的呢，就是要来拆这个电池啊。拆这个电池之前呢，我们要把这边有一颗螺丝一定要拆掉，在这里啊。其次呢，还有顶部的。
这样呢，它整个这个螺丝我们就都帮它拆解掉了啊。它的这个所有电池都拆完了，下一步呢，我们要把它的这个主板上的这个焊锡给它处理掉，方便我们下一步的操作。好了，大家看一下这个主板上的这个吸盘呢，我们都帮它处理了，这样呢不耽误我们后期使用。下一步呢，我们就要给它更换成这种单节容量2500的这个三星电芯啊。原来的它这种呢容量太小了，只有2000毫安，只有装上这一种，它后期才耐用啊。下面呢，我们把它进行一个安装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把它原来的这个小螺丝啊，给它装起来，避免呢一会我们这个装完这个主板之后，它就不好安装了。扭上。下一步呢，我们就可以裁剪这个裂片来帮它进行一个连接。这一个呢，我们先放在一边，千万不要让它短路了，因为它这上方呢有很多这个小黑线，都是裸露在外部的。所有裂片呢我们都裁剪好了，我们要给它来一个复合焊，这样呢后期效果呢会更好一点啊。顶部呢就是一个这样的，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来安装这个主板了。千万不要直接就去焊这个底部啊，因为你如果这边歪了，是不是它后期跟这边它对应不上，它不能调节。这样呢，我们有歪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可以给它进行一个微调。这个时候我们来把这个主板取过来。它的顶部呢，我们就完全的把它安装到位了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把这边的一颗螺丝给它扭上，千万不要有遗落啊！如果有遗落呢，后期可能不能正常的用。它的顶部这里呢，我们就帮它焊接完成了。下步我要操作的就是它的底部。底部呢，我们也用同样的方式帮它进行一个连接，用这种复合焊。好了，它的底部呢，我们也帮它连接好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逐一的来帮它进行一个连线了。连线之前呢，我们要整点这个热缩管，把这边给它做一个绝缘。虽然说它原先没有做这个绝缘了，但是我们在维修的时候，不仅是要把它修好，而且呢，还要让它比原来更好。给它套起来，然后呢，来逐一的给它连接。这边。一定要帮它焊接好，焊接到位啊，不要后期脱落。这边呢，我们都帮它焊接好了，最后呢，就是来连接它的总的一个正极啊。这个时候再把它扎下去。然后呢，再把这根线焊接起来。它这边呢不是很好操作啊，它这个角度问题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用镊子来辅助一下。
这样呢，它的所有连线我们就给它安装到位。最后呢，来检查一下有没有没焊接的地方。如果都焊接到位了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外挂电池给它进行一个拆除了啊。那一定要检查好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进行一个拆除。下一步要操作的呢，就是要把这边给它安装到位。这边热缩管给它热缩一下。最后呢，就是要把这个温度探头给它固定起来，这个呢是比较重要的啊，贴合在一起啊。这样呢就可以了。至于这样能不能成功的修复呢？只有我们装在这个机器上才能知晓啊。这个时候我们来把它装在机器上啊。好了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机器呢，我们就临时的给它装成这个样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来给它充电，试一下看看能不能正常的充电啊。这一点呢也是比较重要的。你像一些朋友可能自己搞完之后呢，发现不能充电，也不运转了，这样呢就比较麻烦了。插上看，第一个灯呢已经在闪烁，可能由于这个电池的电量比较低，它这个充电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来运转一下啊，看看能不能正常的工作。工作呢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唯一呢就是电量比较低，这个后期啊我们通过充电就能帮它进行一个解决。下一步呢，我们就是把它归位。这个呢装的时候啊还要跟我们拆要一样，把它放平之后，然后往这边扭，是不是这样？好了，它的所有螺丝都扭好以后啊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的这个开关给它装回。最后呢，把它的这个上壳给它扣起来。这样呢，这个吸尘器啊，我们就给它修好了，然后试一下。这个灯为啥不亮呢？因为它这个电量已经很低了啊。插上，这个时候呢，这个灯啊已经开始闪烁了，在逐渐的充电啊，说明呢这个机器啊，我们就帮这个大叔修好了。只有这样去维修呢，这个机器啊才能大大提高它的使用时长跟它的使用寿命啊。大家有时候看我们操作呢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其实呢，这个在现实当中这种操作方式啊是很麻烦的啊。但是呢，这个大叔呢也比较聪明啊，感觉这个机器不耐用了，就抓紧花过来维修。等哪天彻底不充电了，不放电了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很有可能内部主板就已经锁定了。如果你一把主板锁定了，后期主板它买不到的，除非你重新换一块电池发回厂家，这个时候呢费用又非常的高。那这个时候你说你这个机器是修呢还是丢掉呢？是不是就有一点这个得不偿失了啊？这样呢，这个机器啊才算是正常的给它进行一个修复，后期呢才非常的耐用啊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个大叔的支持跟信任。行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